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给你们带来一款国产Shell，是一个湖北兄弟定做的啊，整车颜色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是一个湖水蓝的一个颜色，是一个专用的一个贴花。这款车的话是一个200单缸的排量啊，中升的发动机 ，LED 的特性大灯，看一下，自带一个双闪功能，听一下声音啊。 这款车售价的话是0.75W， 日常代步的话，这款车是足够了。感谢支持。每晚9点半直播。